雷欧聊世纪，天天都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雷欧。今天来看斯拉夫人对上维京人。那我们现在四月改版已经来了，这是世纪帝国以来哦最大的一次改版。连以前的旧文明哦，以前你们在网咖里面听到的伐木工的那些旧文明哦，也是来了一个大改动哦。就连这个斯拉夫人哦，跟维京人哦，那斯拉夫人是2013年哦 DLC 改版时候有的，那维京人呢是在2003年吗？啊，有点忘记了。维京人一开始就有了，反正就是最一开始的版本。那这个两个超级远古文明哦，居然在这个时间点哦，居然有这个大幅度的改动哦。虽然斯拉夫人的改动并不多，但还是有改动的。那我们就待会来比赛里面讲解一下吧。好。那我们先来讲一下斯拉夫人哦，斯拉夫人她拥有软甲技术，所以她到后期有这个王者侍从，配上这个剑勇的话，杀伤是非常持久的。基本上剑塔跟 TC 对于这个斯拉夫的步兵来说，尤其是打这个剑勇，可能伤害力就没那么好了。那斯拉夫人的剑兵哦，反而可以很快速拆掉对方的 TC 或是这个剑塔，所以斯拉夫人哦在后期的一个抗剑士能力更强，然后突袭对方领地能力更好一些。那再来就是斯拉夫的改版哦，有改动这个贵族铁骑的售价，现在只要70黄金哦，非常的省。这就意味着说，他出骑士反而很亏哦，可以考虑 去多出这个贵族铁骑，而不是出骑士这个走向。那我觉得斯拉夫人这次的改动是非常漂亮的，也很适合他这个文明的一些设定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讲维京哦。维京人最大的特色是这个步兵血量很多。那这一次呢，加入了这个银冠哦。我记得银冠是可以增加他这个抢夺僧侣跟贸易车队，还有什么村民的时候，就是击杀贸易车队、村民还有僧侣的时候，会分别获得20的黄金。贸易车队跟僧侣都是20块，然后僧侣那村民是5块钱。哦，这个就很符合维京人这个特色哦。但我觉得这个特色应该是要让它变成说天生技，而不是这个特殊科技才对哦。其实觉得这个科技有点微妙，哦，不确定到底会不会有人会去认真去用这个能力啊。那金冠的部分哦，是可以增加维京战船的攻击力跟工兵的攻击力一攻，所以它的工兵路线哦会变成攻击力最高的步弓文明哦。好，那我觉得这个能力相当特别，虽然应该是比不上不列颠哦，但维京人一直以来都有个问题哦，就是他没有拇指环，就是之前的改版哦，把这个维京人的拇指环改掉了，所以他虽然能打工兵，也有三级射、三级防，但就是没有拇指环。那工兵科技的拇指环来说，对于工兵国来说是很重要的一科技哦，但维京人却有攻击力增加的效果，但却没有这个。拇指环的科技哦，相当可惜。那维京人的话，现在的趋势哦，还是比较偏向于打工兵哦，跟这个骑士路线哦，城堡时代、帝王时代的时候才可以转步兵哦，这算是比较一个标准的维京打法。那维京人当然也可以很被动的哦，就是城堡时代直接转长枪兵配小弓战矛哦，打一个防守，然后农帝王也是可以的啊。毕竟维京人的经济哦是全游戏里面最好的，有免费的独轮技术跟手推车哦，所以让他在封建时代跟城堡时代哦经济都已经会领先对手的。好，两边这边都选择了18批上封建时代哦，非常快速。那这位维京玩家哦，应该是我们频道也是蛮熟悉的哦，我们观众应该是很熟悉这位玩家，就是米亥啊米。米亥他也是超级顶尖哦，可以跟 NBL 或者是右 Viper 他们撞到那种等级了。这场比赛我觉得蛮特别哦，两边都是步兵文明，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两边会怎么打吧。好，那果不其然，因为都是步兵文明的关系，斯拉夫人这边选择了出了民兵哦。那维京人也是哦，这个军营两只棒棒已经出门了，但这里并没有打三棒棒哦，就比较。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大激战了，就是很正常的一个步兵开局，那只是一个小小的骚扰。好，那维京这边很有可能会直接转射箭场。好，斯拉夫人也是两棒棒直接开打，加上一刺猴 ，OK， 两只的军力都差不多。但这边现在有血量上的劣势哦，刚刚被敲了一下，血量有点掉。哦，直接开砍一波，把一只棒棒敲到残血，但是这里有一只村民过来加持伤害，所以现在其实并不一定会打输了。维京这边的刺头是比较多血量的，那棒棒在打的时候要特别先去攻击对方刺头，
棒棒打输没有关系哦，但对方刺魂一定要收下、哦。哇，差一滴，收不掉了。然后后面这只棒棒应该就互换了。OK， 这个拉距够远，回去打一下这只棒棒应该没问题，收掉。好，但对方刺魂剩一滴血，要特别小心了。那现在这边维京人的刺魂就有这个主动权了。这边想要继续硬靠，但是后面有这个 TC 的催命了，选择放弃。好，那斯拉夫人、哦、这边是按下射箭场，那维京呢果不其然转出了自己的工兵线、啊、小工开始按，好，黄金开始补，至少补到四到五个人。那维京人这边如果是单射箭场的话，如果工兵没按住的话，四个人也可以的。那赶快补下这个一级伐木，还有这一级农，看要不要也补一下，然后赶快去点这个农田技术，一级农点一下，赶快撒田，这是他的目标。但他其实这张图对他来说并不太舒服、啊。为什么会这样说？是因为他这里两块木头，其实对他来说很不好。好，两块木头就代表说，这里被插箭塔的话，哦，你这边有小工在闹，基本上你就别想伐木了，你势必要到下面这里伐木。那我觉得这张地图对米汉来说并没有太好的一个感觉，很难守。那斯拉夫人这边其实也是差不多的感觉，这次地图上也是有大大的更新哦，好，平衡性来说会稍微好一点点哦。那这边看起来斯拉夫人、哦、围的方式比较简单一点哦，但一样就是空旷地方还是很空旷，但是它后面还有牧区，其实相对来说是比维京这边还要安全一些的。好，好，这里稍微加速一下。好，斯拉夫的工兵走出来，有点一级射。那维京这边反而是没有一级射的，这边就要来看一下要不要点一级射。哦，点下一级射了。民工长一号马上点下，那工兵路线是有出门了、啊、看到对方工兵在自己家里出现、啊、马上就把这个工兵派出去打、啊、但这边已经准备好了、啊、这边刺猴看到毛兵出来，所以这边工兵、哦、果断的去下面抓一下对方工兵、哦、那这时候斯拉夫这边应该也是了解到、啊、对方工兵已经出门了，这边要赶快派来酸了、啊、不能再继续打，如果再打下去可能他这坨会送掉，然后现在要跟那些毛兵会合才可以守住这一坨，结果这坨工兵直接被抓了个正着。哎，看到了看到了，但是两边工兵移动速度其实是一样的，但是这边可以跟毛兵结合，那就没问题了。好，那维京这边工兵有再继续按农田数，来到了十级，16片田，14片田左右了，其实这样已经很多了。好，这边毛兵秀一下操作，那没办法，遇到毛兵只能被安在家里，如果真的要反打只能出刺猴，好，或者是自己转一些毛兵哦。那如果转毛兵的话，上城堡时代又会再晚一点哦，那尽可能的这边工兵就是上高地哦，尽量避战就好了，其实没必要已经要去跟对方起冲突，当然也可以哦，你就直接他们看到撤退了吧，你也可以直接绕后面，但绕后面会有问题哦，他的支援部队很容易就把你的兵全部抓掉了，所以这边我觉得维京这边按兵不动上这个高地来说是比较好的，就看他要干嘛，就做一个埋伏动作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先稍微加速一下。所以我们玩世纪帝国的时候，其实你也不必要打得这么激进哦，有优势的时候就慢慢打优势出来，好，累积自己的实力哦。那到了城堡时代，你看这边果然经济比较好的一边哦，可以先上城堡时代。那这边有下四级吗？斯拉夫可能要下个四级买一片肉。他没有四级，哇，这个上城堡时代又要慢了一些了。这边还是下双射箭场。那斯拉夫人呢是不太能打工兵路线了、啊，没有强弩，而且只有二级射。那上城堡时代下两个上射箭场，通常是要来打双矛兵哦、喔，双战矛路线，然后去挖石头盖这个贵族铁骑哦，会比较好一些。好，维京人这边决定哦、喔，回头一下，等城堡时代好之后上弩兵再打。再继续打感觉不太好。好，维京的步兵数量来到了14支了，哦，20支的话就可以二级射、哦、加上这个弹道学、哦、一次集活一支骑士就直接半血、哦、集活两次骑士就会倒地了，所以20支的工兵是杀伤力非常强大的。那维京现在是很努力的在保持这件事情，让自己的工兵尽、哦、可能的、啊、去留下更多的数量。然后这边由于有时代上的优势哦，斯拉夫人决定要先跟对方换一下，要让对方没有上弩兵之前哦，先换掉几支工兵。
那这边战机是被换掉两只哦，这局是损失了一只。维京人来说还是有优势的，你看现在已经有二级手推车了，那斯拉夫人这边还是一级轮走啊，连轮走都没有，像维京经济非常好。维京这边有点微妙的地方是，他这边居然是卖石头，所以他现在没有石头状况是不能开 TC 的。但是让他让时代哦，上时代非常的快速。这边有奴兵了，而且还有这个弹道旋，二级射也有了。基本上现在可以用这个自己的时代优势哦，去跟对方换。但弹道旋还需要一段时间哦。好，那斯拉夫人可以考虑把这坨工兵哦，直接派到对手家里围巾哦，去上个奴兵跟战矛，战矛家里防守，然后奴兵去外面闹对手会更好一点。好，结果这边开了个洞，想要出门直接撞到对方的围巾，后来的支援部队。现在虽然维京有弹道血，但也不能这样直接硬冲，对方战矛还是有一定的杀伤力，而且还点下了防御力了。有点下二防的战矛兵的话，就完全 counter 对手的工兵了，工兵基本上尝不到任何甜头。好，开始挖石头了，盖出了第一个 TC。斯拉夫人这边哦，盖了一根箭塔的关系哦，所以导致他上城堡时代也是不能去补下自己的 TC 啊，经济上来说都慢了一拍。但目前来说，一定还是维京人是有优势的，毕竟这个二级弩太重要了，不是二级弩，二级木跟这个手推车非常重要。好，这个村民的移动速度非常快啊！哇，直接被射烂，后面毛兵紧追不舍。哇，二级防御点下还有弹道学，这个毛兵很 counter 哦。好，那这边补下一台投石车，投石车的话打这个工兵配投射的路线哦，很 counter 对方的战矛路线哦。再狠一点哦，你可以再配一台弩炮，一台弩炮加上一台投车。这个打法要特别注意的，自己工兵会不够多，然后对方骑士过来直接弄死。那这边维京可以考虑下个修道院，去稍微反制一下对手的骑士，开始弄自己，哦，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那这坨工兵一直在骚扰，所以赶快要去追一下，把这坨工兵给解掉。那对方斯拉夫也是转了头车出来。那头车的部分，斯拉夫是有优势的，因为造价便宜，斯拉夫的工程器造价很便宜，打工程器加步兵哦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这边看到步兵、工兵略路过，赶快拉几只工兵过来救。这边工兵做一个包夹，还不错。OK， 直接包光，自己损失了三只工兵而已。两只工兵过来稍微打一下，但现在目前对方有工兵的铠甲优势哦，围巾只有一防，对方已经二防。两边都有拇指，都有这个弹道血。好，这边上高地反打一下，高打低伤害就是特别痛。哇，很痛！OK， 对方毛兵过来看个一下，但头车已经准备好了。投石车没有放在这个高地，有点可惜。路四号就想放在高地，这边砸个一波，没中。圆弧砸一下，没有受到对手。投石车这边砸，没有砸到，这边会预判成功吗？哇，预判成功，但战矛兵没砸到，呜、这个伤害非常实足，高打低，战矛兵直接被拍成肉泥啊！哇，这个战矛有够惨！哦，头车这里一发，从习惯那里不是投石车，他怎么敢过去？原来他真的是有看到。好，好射了一下，决定不打，跟投石车互射不是很明智哦。那对手一直在那边鲁鲁小小，用一支工兵在那边骚扰村民，真的很烦。好，这边果然转出了修道院。修道院的话可以开始捡圣物，对方骑士出来还可以招一下。好，维京这边三 TC 开农起来，这边就要考虑要点一下二级农会比较好。哎，刚讲完就点了。为什么我会这样讲？原因是因为通常三 TC 好之后，这个时间点是你大爆撒农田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去补下二级农有优势，而且你第一片田这时候已经差不多也快要吃完了，就是后续补的这些田了。都快要吃完，我都要撒第二片了。这时候有二级农的话，其实对经济来说是很大的一个加成，而且是你上到了快要帝王时代的时候，你会感受更明显。
好，这边头车没有优势啊，虽然都在高地，但是直接被砸烂。对方的攻势很精锐，这边直接要在中间盖一个城堡，但这边公民没有空，完了！哇，这里没有马厩，没有骑士，这里骑士出来的话，可以全部吃掉所有单位啊！因为后面斯拉夫现在还没有僧侣啊，骑士一出来，这些头车战矛就只能撤退了。这就是单挑比较难玩的地方，基本上你什么兵都要出，会比较好打一点。除了步兵以外，步兵的话，地龙时代还是比较强一点。好，这边工兵一直小打小闹，哇，这边维京人被弄到很不舒服。他可以考虑哦，这边插一根哨站，这里插个哨站，或这里哦，会比较好一点，比较能看到对方的一个进攻路线。好，这斯拉夫现在有主动权的关系哦，直接先来砸掉一个射箭场，让维京这边有一个洞可以进去之外，可以让维京哦留下更多射箭场去做反制。但是维京这边哦不一定要直接打工兵了，直接转一下这个头车或弩炮路线，甚至转这个骑士也可以哦。但这边是决定要打狂战士了，可以打狂战士也是 OK 的，那个工兵射的村民很痛。赶快跑，赶快跑，赶快跑！收村，收村！哇，没有收村又被射掉了一只。好，左边这边也是在进攻，现在多线操作，看着胆战心惊。好，维京这边在囤数量，维京黄丹是在生产之中。好，聪明要出去打架了吗？这是干嘛？这干嘛？哇，这里没有路可以走啊，所以聪明只能往前走。哇，这边送了一波维京很惨，送了11村12村了，说明死伤非常惨重啊。好，这里补下一个军营，看来是要来点护卫技术增加跑速，但现在没有肉啊，现在穷的要命。好，可以护卫技术点下。好，维京狂战士直接走了出来开扁。好，对方有骑士过来，哦，打个一波，哇，维京狂战士打骑士很痛哦，可以可以，很有感。这就是步兵，步兵 meta 吗？好，那维京狂战士哦，现在在没有精锐的时候，回血的时候是每分钟回20滴血，到了精锐之后是每分钟回40滴血，可以说是把以前的精灌科技哦，直接套用在维京人的精锐身上。这个是我以前在直播上面讲过，我那时候就觉得维京在补血这件事情上，应该是要给他精锐增加血量，而不是要去点金冠才对，因为金冠投资成本又那么高，会点的人又很少。结果没想到这次改版真的又实现了，应该是很多人也这样认为，应该不是只有我而已。不然这个兵种特色真的很没有特色。哇，这边直接手动把农田滴掉，对手还直接盖堡压对手的 TC， 这边直接对堡起来。但现在没有兵力的优势，会有点危险哦。这边工兵是 counter 维京狂战士的，那这边要拉更多村民来盖，现在有点稍微落后，是 15% 36%， 大约慢了 10% 左右。头车再砸个一波，没有砸到，残血，都要拉村民来修理一下头车会比较好。哦，有修两只村民来修理，这边砸下村，哦，直接砸死两村，城堡自己先盖好。这边维京有一个很好的反击，应该是有机会反打回去哦，村民应该没问题。好，这边城堡应该是很能盖起来了，虽然还有80几%，但这个城堡没有在控啊，这个在射地基啊，哇，又死了三村，尴尬尴尬。哦，这一场打得蛮刺激的。好，维京这边补下纵火技术，可以增加维京狂战士哦对这个建筑物的伤害。有暗台通车，想来开始顶这个地基，盖了一个城门了，然后想尽办法让对手没办法盖。这个城堡是不是一直在射这个地基啊？有点亏啊。好，斯拉夫补下了品种跟手推车，经济开始慢慢好转了一点。但他前期这边已经投资了非常大量的军力哦，想前压，但已经失败了。这边就可以考虑了出这个贵族铁骑，但像出贵族铁骑还需要城堡，那现在没有城堡可以出，所以这边赶快再盖一个，这个城堡也没盖好，
对，现在还是只能转骑士出来。像我觉得斯拉夫纯出骑士来说是亏了一点，并没有太好。好，鬼剑皇战士走出来，12+1的攻击力。鬼精这边的串名数来到119，哇，领先还大约快20串哦，经济真的是非常好。那维京上城堡时代应该是会马上补下3级板甲，然后还有这个精锐黄战士升级。那他现在其实会很难升帝王，是主要是因为自己的黄战士刚按的有点多，哇，这边有点送，哇，那但可能要再送个一只 ，OK， 说明倒地。好，这边农田可能要再补一下，家里其实很多片田可以再补一下的，但这边没有足够的木头可以直接去补。这个城堡应该是要直接被撞掉了。我有记得 delay 一下吗？ delay 收一下这个资源。火车，这奴兵看到吗？火车看到了。OK， 看起来是没回收掉，直接顶烂了。龙炮过来，回头打一下，稍微串招反击一下，但应该没什么太大意义。哇，这个怎样？这个是驻扎模式，这就是我说的驻扎模式，没有控好，就跟上次 Viper 一样，那个火器大战那支影片哦，这个就是驻扎模式的问题。虽然不会自动攻击哦，也不会乱跑，比较不容易被对方的箭塔给射烂，但是缺点就是不会自动攻击。哇，还自己白白送掉了一只骑士。好，用维京狂战士到处跑，贵族铁骑开始出来了。哦，怎么觉得打狂战士有点痒的感觉？好，贵族铁骑到处开炮，果然一上城堡有城堡之后开始出贵铁，但这个就是斯拉夫的 meta。如果要出骑士的话，一定出贵铁哦，不出骑士啦，九九。好，斯拉夫这边开始转出了自己的装甲步兵了，他的护卫技术来走这个剑兵剑勇流了。是。好，长剑兵也在升级。那帝王时代比较新好的是斯拉夫人哦，所以升级路线是往上。那维京这边帝王时代还有一段时间啊，两边都算打得偏浓，前面大战之后两边都开始浓了血，但这边我觉得还是要补一个城堡比较好，不然这个门面守住这块金是很困难的。哇，维京狂战士要硬扛剑士伤害上去硬靠啊。 OK， 开靠起来，骑士上来扛这个伤害有点痛，如果把城堡补在右边的位置，哇，维京狂战士这边可能要送光。哦，这边招一只骑士反打可以，招的比较缩血了，这一头解得漂亮。好，有只骑士在边闹。好，终于补下自己的板甲技术，那投石机也在生产。哇，他这边王者四重点的非常快哦。斯拉夫剑勇配上王者四重，有这个攻击扩散的效果，非常的痛。基本上可以把它看成是波兰的大落马，跟这个拜占庭圣骑兵的这个扩散效果是差不多的感觉。但我觉得斯拉夫的扩散感觉是更快的，比波兰他们更快一点。可能是跟攻击速度有关哦，这个我其实不太清楚，细节差异是差在哪里。添加了三攻，还有这个征兵技术，哎，上去开高。哇，果然点下了精锐狂战士了，哇，这一把有趣了，精锐狂战士对上王者四重，谁输谁赢。
OK， 进入黄昏室已经好了，但是这边我已经好像在下风之处，我有点尴尬，刚好这边被卡了一个下风处。哦，但是这边抵抗对方的剑兵勇士意外的有效果，哇，这个回血能力有差哦，哎，血量一直在回弹呢，哎，回血一秒回四滴，一分钟回四滴，很多哎，哇，维京狂战士好笑，哇，居然能反打的赢对方的斯拉夫剑兵勇士吗？哦，还现在还是双手剑兵，还没有剑友哦，待会再剑友再上一层楼，伤害力啊，这三攻也没好啊，好奇怪，怎么好像很强的感觉 ？OK， 现在对方有剑兵勇士，但三攻还没有好，我已经是三攻三防都好，那血量气四滴血，比对方剑兵勇士多四滴血而已。那维京狂战士哦，他算是走的算是偏快的步兵，走的甚至比这个暴勇士还要快，所以他在一定的情况下、哦、有这个主动权，有这个追击的主动权，还有逃走的主动权，并不会被对方的步兵追着打。对，只要控得好的话，其实哦，这边我来看一下维京狂战士的血量有扩散效果的关系，所以也是倒得非常快速，但对方还没有二勾好，但已经开始打爆维京狂战士了。哇，果然王者四重还是比较厉害吗？对方有这个扩散攻击的效果，但是维京狂战士并没有啊。好，这里补加三级射，要增加一下城堡的射程跟杀伤力。补下补下，那当然，剑兵勇士直接要来拆巨头。狂战士一直过去送，但好像打不太赢，数量上一直没有优势。有点在下水饺的感觉，这个城堡可能要修复回来了。右边这个城堡凶多吉少，哎，但这边我砸掉一台巨头还可以，而且与另外一台巨头没有架起来。维京这边非常的劣势，肉类也不太够，木头爆了出来。这个由于在专心打架的关系，自己经济有点跟不太上了。这边维京可以马上补下五个射箭场也可以哦，但也来不及啊。维京这边打出了绝绝，这边直接被碾爆，而且他这边经济调配出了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啊，这是很多人都会犯的错误，打步兵的时候忘记要撒更多钱了，然后伐木工反很多。那我觉得维京这边经济调配再好一点的话，再配上自己的工兵哦，这个维京的强弩再加上自己的金冠技术，可能会好一点哦，增加一下工兵的杀伤力，直接射爆对方的剑兵勇士。那现在对方斯拉夫剑兵勇士有这个软甲基数的关系哦，防御版是1+4哦，现在防御可以到1+5了。所以对抗对方的维京狂战士的攻兵的时候 ，C 发四五滴血，那其他文明是4滴血强弩，那抗剑士能力其实还算是不错的。但我觉得维京这边还是该出攻兵哦，去挡一下会比较好。因为毕竟看起来这个王者侍从杀伤力哦还是太强大了哦，并不会说完全不能用，反而是更强了，让斯拉夫人这一次的改版哦，这个软甲基数更上一层楼。而明显哦，刚刚对抗剑士的时候，这个剑兵勇士哦变得很能扛啊，被城堡射的感觉没有到非常夸张的伤害哦，反而是觉得哎好像减轻了蛮多的感觉。好，那么来看一下这个经济状况，没有意外的话，维京这边是有点小小领先哦。果然这个木头领先太多了，之后也是哦。那你看这边他是被打爆的一方哦，但资源上确实有小输一点点，而且这边还有三生物哎。维京的经济真的是太好了，如果以正常的两边文明来看的话，维京这边应该是大幅落后才对的，毕竟斯拉夫这边有食物加成这个效果，他也才领先一点点食物而已哦。就知道维京的经济能力到底是多好了。那这次改版维京人这次的强化是不错的，但他这个维京后期要对上对方的剑兵勇士对打的话还是有点偏困难，尤其是斯拉夫的这个步兵哦，斯拉夫的步兵真的太强大了。那我觉得维京人在这个方面来说的话，还是要配一点强弩哦，加上自己的维京狂战士哦，甚至这个枪兵都可以哦，并不一定要打这个维京狂战士哦。虽然我觉得打精锐狂战士也没什么问题，毕竟他这个回血速度我回得很快。但如果遇到对方这种也是这种步兵文明的情况下，自己的工兵是要多出一点哦。那步兵维京狂战士的数量可能就偏少，偏辅助的一点感觉，会对维京人现在 meta 来说会好上一点。那斯拉夫就跟以前一样哦，直接剑勇配上这个弩炮啊、头车、冲车都可以哦，都是一个很适合他的打法。然后再配点少量的贵族铁骑哦，到后面哦，对方一定会生不如死哦，非常的难受。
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要请记得帮我下订阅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各位，拜拜。